大家好，米娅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最近读的一本书，叫《举债致富》。那这本书的作者是汤姆·安德森 （Thomas Anderson）。那他是美国知名的财务规划专家，他主要的聚焦的方向在于债务理财还有退休规划。那对于债务大家有什么样子的想法呢？在书中有提到，就是我们传统对于债务的概念有像是认为债务是有害的，如果我要退休的时候，我应该身上是没有债务的，或者是说我的债务会让我把钱浪费在那个利息上，我要多付一些钱出来。那还有债务会增加人生的风险，所以我必须要赶快还清债务。那事实上作者也提到，无债务的世界是不存在的，许多人都会借由债务来支付他们目前没有办法全额用现金购买的东西，像是汽车像是房子或是教育费等等的。那就公司而言一定比例的负债也是必须的。如果完全没有债务的话，这个公司的体质可能会不够稳健。事实上这边作者有提到，就是全球各地的公司，他们都会运用债务作为工具来融通企业所需要的资金，以便他们可以充分的利用各种机会。同样的这个想法也可以运用在我们个人上，所以作者在这边就提供给我们一个新的思考方向。债务如果能够透过平衡的方式应用的话，就是这个债务比率是健康的话，其实是可以为我们人生增添价值。那我们一般听到负债就觉得好可怕好危险哦。事实上作者在这边有提出3种类型的债务。第一个是压榨性的债务，像是我们的信用卡循环利息，还有我们的高利贷，这个就是大家一般很声名狼藉觉得很可怕的那种债务。那除此之外，我们这边还有功能性的债务，像是房贷、学生贷款以及致富性的债务。致富性的债务像是我们的这个理财型房贷，或者是说个人信贷，还有股票质押等等的。那所谓功能性的债务作者认为它是可以帮助我们完成我们靠现金难以完成的事情。至于致富性的债务呢，作者认为它事实上是可以帮助我们去提升我们的报酬的，因为它的利率通常比较低，而且有机会赚取利差，就是你投资赚取的报酬可能高于你的借贷成本，那中间就有利可图。那现在很多人喜欢存股嘛，存 ETF， 然后都会提到一个复利效应。那在这里作者也提到了这个复利效应，它其实是一把双面刃，就是它有正向的影响，也有负向的影响。当你所做的这个财务决策方向正确的话，这个复利效应它其实是可以加速去发展。但是如果相反的话，其实你也会放大了你的损失，你的损失在复利效应之下也会增加。因此你年轻时损失的1块钱，可能是你退休时损失的164块。那我们要怎么样避免复利效应带来的这个负向的影响呢？作者在这边提醒大家的就是你在做财务决策的时候，不要去承担过高的风险，因为承担过高的风险，这个不是良好的致富之道。也就是说呢，如果你现在已经有90分了，你就不要勉强去追求100分，90分已经很好了，你就维持就可以了。那如果你现在还有时间，比如说你现在还年轻，那你就不需要去承担重大的风险。那如果你现在没有时间，你快要退休了，你就更经不起，你就更不能去承担一些重大的风险。就是因为这个风险你只要经历过一次惨痛的教训之后，其实那个就是很难以去弥补的。接下来是我们要如何好好的运用我们的金钱那首先呢，作者把我们的这个金钱分成储蓄跟投资2个概念。储蓄跟投资是2种不同的东西作者说储蓄的时候是我们为了特定期间，然后你有一个特定的目的而做的这个资金的一个累积或资金的一个处理。比如说呢，我想要去出国玩，我存旅游基金，或者是我存这个教育费、学费等等的。
它在特定时间有特定的目的。那在投资的时候，我们可能是有更长期的目标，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不一定会运用到这笔资金。也就是说呢，我们的投资啊，可能是为了我将来的退休，或者是说，我可能为了10年后某一个不特定的需求。因此作者认为我们要把这两个概念分开哦。如果是你5年内需要运用到的资金哦，那你可以以储蓄的方式来处理。可是如果这笔资金是10年或者是以上10年以上的时间才需要的话，那你就可以运用于投资。那如果你的这个资金需求啊是在短期内，比如说5年内就会用到的话，作者认为哦，像是储蓄啊，这个重点应该要摆在资金的安全上，你不要去承担过多的风险去追求获利。那如果今天这笔资金啊，它是投资的话，它可能是10年之后10年以上才会运用得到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适当的承担某种程度的风险来获取获利。那接下来我们谈到究竟应该买房好还是租房呢？这边作者有说到，如果你目前的净财富还没有达到你的年度税前所得的50%的话，你就租房吧，暂时不要考虑买房。也就是说，你目前年收60万，而你的净财富不足30万，或者是说你呢目前年收100万，可是你的净财富不足50万的话，在这个时候千万不宜增加新的债务。那如果你今天已经没有压榨性的债务，而你的净财富超过税前所得的50%，但是还不到年度税前所得的2倍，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想要买房子的话，作者建议即使你现在处于低利率的环境，你也不要运用这个低利率的环境去购买价值更高的房子。作者建议大家要谨慎一点，就是要购买你经济能力绝对可以负担得起的房子，而且你还要再保留一点缓冲的空间，剩下的钱最好是用来累积流动性跟储蓄。那怎么样子是一个可以负担得起的房子呢？作者认为债务所得比率最好维持在35%以下，并且要持续下降。让人感觉富裕的最好方法就是住在一栋自己可以负担得起的房子里面。那接下来我们要谈谈债务所得比率，要如何让我们的债务所得比率持续下降呢？要降低债务比例有2个方式，第一个是增加资产，第二个是清偿债务。那作者建议啊，我们应该要先设法专心的让资产成长，去累积资产，而不是降低低成本的功能性债务。好，以上啊就是我这本书阅读到现在的一个心得跟整理哦。那如果你们还想要继续听这本书，或是听其他理财书籍的分享的话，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咯，拜拜。